你来试试看嘛，我没有收你的钱呐。这个我就跟他放那条7号、5号，调了差不多15分钟，然后我的7号手收来是在喉咙跟他调，然后来调胸部前后，调了总共45分钟，结果他不咳嗽，就给他去那购物中心那边购物，在后完了回去不成，那人就问他，你没有去厕所可以吗？他说不知道嘛，我说不要紧，我可以跟你调，结果我再跟他调了厕所调半个小时，结果他没有去，急着去厕所了，就去吃饭这样后来在最近我做工那边有一个菲律宾女，她是跌倒闪到腰，我要扫她的位置，要跟她扫，她说指着她的腰，她说不要。后来一个女的跟我翻译，她说她昨天跌倒，那闪到腰痛，你不要理她。我说不要紧，来我跟你调，结果我跟她调半个小时，结果她轻松的，她一直她跟我说谢谢这些我去做工，我再跟她调了，她说很好，哇，你的手这么好的，谢谢大家。